能够去呈现这么好的一个演出，谢谢老师们，谢谢大家，后面还要拜托大家，谢谢，谢谢。能够去呈现这么好的一个演出，谢谢老师们，谢谢大家，后面还要拜托大家，谢谢，谢谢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调查是自己做的，手工的，真刚吃了，真的很好吃。大家知道泸州最大的一个感触就是每个人都好开心，然后看到每个泸州人的脸都扬起了特别温馨的笑脸，希望你们能够像歌里面一样，就是享受生活，好好爱自己，收获更多我们自己的小美满。说到毕业生，要说每年毕业季最累的人，那肯定非周深同学莫属。这边刚为毕业生发布了全新毕业歌曲，下来又要无缝穿梭于各大平台的毕业晚会之间，直到听见就连幼儿园毕业典礼上也放的是深深的小美满，我才意识到周深毕业季最忙打工人这个称号是有多么贴切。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周深为毕业季演绎的毕业歌曲，熟悉的旋律里是我们再也回不去的青春。首先就是去明天，毕业向前的路上充满未知，同样也充满惊喜，向阳向光肆意生长。然后是小美满，希望跃入人海的你懂得人生不用大满，小满就是最美好的时候。你看小狗在叫，树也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只要一觉醒来，床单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非常轻松然后非常开心的一首很治愈的小美满，也送给每一位刚刚走出考场，然后每一位即将毕业，也是给每一位听到这首歌的人，希望大家都要珍惜生命当中的每一秒轻松时刻。亲爱的旅人呀，人生没有那么多重逢，记得珍惜当下。亲爱的旅人，没有一条路风浪，而一切终将汇聚成最充盈的景象。每年分离的六月都会莫名起风，这阵风吹散了很多人，却吹不走那些回忆。晚风吹起你并肩的白发，抚平回忆留下的疤，你的眼中明暗交杂，一笑生花，暮色遮住你蹒跚的步伐，走进床头藏起的花，花中的你低着头说话，我仍感叹于世界之大，也沉醉于儿时情话，不想挣扎，不做挣扎，无归笑话，我终将青春还给了他，连从指尖弹出的盛夏，心之所动就随风去浪，以爱之名你还愿意吗？敢于冒险的你，周深散发着璀璨的光，即使路上充满是惊喜，也要逆风不退。原来要回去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，你发誓更勇敢，你想与梦相拥，还想要继续吗？要逆风不退啊，让痛苦住进你眼眸，别怕未来的模样辜负曾经的凝望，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穿肠，而沿途的风浪也不过就这样，这一路风景有你在身旁，要承认
起风了，不管了，你还在等什么？挥手了，再见了，别不想回头啊！相信中的梦啊，去追吧。关于青春，每一个音符都饱含着对青春的赞礼，看似欢快的旋律里都是将要离别的悲伤。让我们去飞吧，不害怕，青春是你的家，就让我们去追吧，不停下，勾勒出一幅画，勇敢的画，没如果，重要是你看。这次拉住流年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纪念我们曾经逝去的青春年华。我只想要拉住好好的说声再见，遗憾感谢都回不去昨天，我只想铭记这瞬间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。我只想要拉住流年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在心中刻下你们的笑脸。花开的时候可以忘掉所有忧愁，在这个分离的季节，愿你前程似锦，归来仍是少年。我们苍老的时候就回到小时候，才青梅用来酿酒，你不许偷着喝，穿朴素的衣裳，牵着那衣袖，见了小猫名为苍狗。我们睡去的时候像孩子无忧愁，在梦里做个梦，看见你我都老了，那永恒没骗我，离散也没有，这份爱只是活在另外时空。如果每一声再见会开启一个新的空间，每做一个梦是时空偶尔的重叠，你好吗，离开的人啊，请帮我向爱到剧终。有草开着花，你在月光下不说话，一件遗憾的事就喝一杯茶，庭院深深秋叶飘落。珍惜